好，假设我今天要输出的结果啊，类似于什么呢？那个我们在云端上面看到的这个结果，好，类似像1.1到2.0，好，类似像这样蛮单纯的。那你就要想说，第一个它 range 它的范围多大？所以1.1到2.0总共有几个呢？总共有10个嘛，哈，啊，之间相差多少呢？相差0.1嘛，哈，所以其实呢，我们大概有这线索之后的话，要做就很简单。所以第一个也许呢，我就先产生一个变数了哈，预设值给它0.0，因为我这边的话里面会放浮点的啊，所以我就先给它一个0.0，表示它是一个浮点的一个变数，预设值给它0.0。啊，for i in range，哎，我一到十，我要数字是一到十，所以呢，记得哦，初始值是一，然后后面的话是结束值的后面那个数字，所以我就是给个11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要做什么呢？按个 tab 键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要产生那个值，那个值的话，假设是 s 放 s 里面好了，它等于什么呢？哎，等于那个数字的话呢，哈，基本上一定会先从1.1开始啊，所以呢，我可以从一加到什么呢？哎，加上那个用 i 来去跳动那个乘上0.1就可以了，因为透过一第一次它是一嘛，那一乘上0.1加上一刚好1.1。OK，那我这样的话呢，再来怎么样呢？我要把它 print 出来。那 print 记得哦，不是在这一层哦。如果你在这一层的话，是最后只有 print 2.0而已哦。如果我今天是希望什么，每跑一次结果就 print 一次结果的话，那你这边打一个 print，print s 就可以了，把这个结果帮我 print 出来。那这地方把它直接输出，你会发现呢，哎，它就会帮我把1.1、1.2、1.3、1.1到2.0。不过哈，有一个地方蛮奇怪的，1.7它后面多了这些东西啦，所以哈，几个方法，要不就是你把它做什么，就是四舍五入啦，要不就用 round 的函数，还记得吧？我们前面有用过一个 round 的函数，如果多这些东西，那我可以怎么样？要不就是用什么呢？round 的函数，好，然后呢把它括弧起来，逗点，我要取到小数点的第一位，后括弧，而且这个用法跟 VBA 一模一样。OK，好，跟其他蛮多程式也都差不多用 run 的，那你会发现自己输出就 OK 了。那这个是四舍五入的方法哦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不用四舍五入的话了，哦，假设不用 run 的哦，另外还有一招有没有？就是用格式嘛。格式的话有点 ef，还记得吧？我们前面好像有用另外一个方法。如果我今天呢，我不是用 run 的，是真的四舍五入，但是我今天不是要四舍，我是要只是格式帮我改一下的话。那你可以哈，假设我重新输出了，当然这地方还是有这个哦。那你可以怎么样？用那个 person 的表示方法哦。所以第一个先给一个格式，那我那个格式一定是 person 开头，双引号一定是在那个字串里面，点 ef，这个点 ef 指的是哦，我是一个 float，然后格式的话是取到小数点的第一位哦。然后你在后面这个变数中间呢，分隔符号就是一个 person。哦啊，这样的话呢，意思是说我把前面这个格式带给他，把它 print 出来啊。特别需要这个地方，如果是用那个格式的话，就不用再转成 string 的啦，它直接就可以输出了。所以如果用第二个方法的话，哈，这个是格式哦，输出的结果，哎，一样可以看到哦我们要的结果啦。所以其他变化，我想哦自己再做一下。所以比较重要的是 range，OK，特别需要我们产生一到十，哎，它刚好一到十。然后呢，每增加0.1，初始值一定是有一个一啦，哦，所以一乘上就加一个0.1，然后呢，每一个就输出一个，每一个就输出，所以你特别注意哦，printer 哈，这个本身呢，它会多帮你多增加一个东西，就是换行，所以它其实后面会多加一个这个换行的哦，所以会帮你加在后面啊。以后如果你遇到这种情况说，老师，那以后我如果不希望它后面帮我换行的话。我印象中好像可以用一个方法，逗点加一个什么呢？END，就是它最后面那个东西哦，最后面那个字元，就是换行那个字元呢，帮我把它变成没有。END 等于这个，把它变成空字串的话，意思就是哈，帮我把那个后面换行去掉。那去掉的话呢，哈，它会变成怎么样？印象中好像它就会全部串在一起了，有没有？它就全部串在一起。我全部串在一起的话，哦，哎，反而因为这个 person 的关系会造成影响，所以这里如果说哈，我今天用 person 的话，哈，这个地方可能会造，
那也许就是把它改成 round 了哦。那这边顺便提一下，如果你要把那个全部串在一起的话，你可以在后面加上这个东西的哦。我目前这个好像比较不适用，因为它前面已经有个 person 了哦。好，那做完这个部分之后的话，哦，接下来请各位哦，后面还有几个题目哦，就是说哦，还有那个什么呢？如果我今天哦，要就是加总哦，其实也可以加一个 continue 啦，或 break。那这个 continue 的话哈，意思呢就是跳过。如果底下的这个逻辑哦，OK，如果这个 person 在这里哦，指的是求余数的意思啊，就是求余数。如果 i 这个值除以2等于0，意思就是整除的意思。continue 就跳过。好，不过这个待会我们再看好了。continue 跟 break 啊，其实基本上呢。也会用到哈，不过像我的习惯用的比较少一点，break 可能用的比较多一点哈。那其他的话还有就是说呢，step 我刚刚有提过，就是说你中间要跳过某一个数字，比如说你要单数的话，你可以 step 2了哈，中间的话变13579，它就不会1234哈。那再来的话呢，99乘法表，待会的话也可以想想，这题可能比较难一点点。如果我今天希望哈，最后做出来的结果哦，是长得像底下这样的结果，OK。一乘上一等于一，一直到99981，哦，哎，那这个地方可能会需要跑两个回圈哦。一个回圈的话呢，哦，是前面的那个被乘数的那个回圈，一个是后面的乘数的回圈，然后中间也许加一个 tab 之类的啊。哦，OK，那请各位呢先试一下，把刚刚这一题先完成哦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哦。